这就是我们的完整的设计方案。经过三次修改，最终决定建造城市大绿肺，环保且外观独树一帜。以绿植为主的五星级酒店。你以为我昨天喝多了，说的都是酒话，是吗？我告诉你，我说的都是心里话，是实话。我们俩现在就是纯属工作关系，私底下联络还是免了吧。你这人是脑子短路还是怎么样啊？我把他当朋友才在意你的，你不要想太多。不好意思，我已经约了别的人，以后开会的话就在公司吃吧，出去没有必要。 我，你到底怎么了？这里是公司，请你自重承受。妈，怎么样？小吃答应了吗？哎，哎。 我就不明白了，你现在最重要的是怎么稳住江村。你说你怎么还有精力操他的心呢？霍之本来就不想出国，非逼他出去干什么呀？妈，这你就不知道了。霍之必须走，而且走得越远越好，不然我跟江村这辈子都不能在一起。你什么意思啊？我怀疑霍之勾引江村。秦英素，霍之是你亲妹妹。 这怎么可能呢？这有什么不可能的？我们20年都没有见面，他是什么样的人，你我知道吗？我当时就是太草率了，觉得他是我妹妹，一点防卫心都没有。不，不可能，小芝不是这种人。妈，你想啊，他从小可是在福利院长大的，受了多少苦啊！现在一下进了江家，吃的好的用的什么都是好的，换你，你舍得走？ 我还在想啊，他有可能就是故意的告诉江村孩子的事，他就是要破坏我跟江村的感情。不可能，可他并不知道这孩子不是江村的。反正我也不知道。哎，我就知道江村现在已经对他有了感情。妈，我不管，你一定要让霍之走，你明白吗？ 我懂，你说的对，必须得把小智送走。这万一他要是跟江村，哎呦，我这老脸都没地儿搁了。哎，放下放下，不用管。没事。你真的不用我跟你一块儿去啊？啊，就做一天义工。 又不是去谈判，回家吧，好好休息休息。那满月酒那么多事儿啊，你不想着赶紧处理，好好的飞去当个义工，你不就是想见那个……哎，不说了，不说了。哎，我告诉你啊，满月酒你别烦我，自己解决。行，知道了。文儿，怎么回来了？ 我有件很重要的事情要跟你说。这两个孩子根本就不是你的，虽然我不知道他们的亲妈是谁，但我知道秦英素那个女人又骗了你。哥，这是我跟秦英素之间的事，好吧？谁让你做妻子经纪的？爸知道这些吗？我知道了，你早就知道吧。 安阿姨说的对，你和秦英素本来就是商量好的，从外面抱两个孩子回来哄爸高兴，就是为了江家的财产，对吧？这事很复杂。复杂与不复杂都不要紧，我要听你解释。我不想解释。好，那我现在就去告诉爸。不怕爸的病情加重，你就去。
哥，我太对你失望了。 要不要追上去看一看？不用，我了解他，终会顾及半个身体的。慢车。哦。好了，回吧。好了，走吧，慢点啊。 江村来了，你爸在午睡呢。我是来找你的。找我？有事吗？博二的那份亲子鉴定是您给他的吗？是我，我也是为了江家。你最好清楚，您只是我们家的家庭医生，而并不是我们江家的人。我爸这么相信让你继续照顾他，你就应该一切以他的身体着想，不是吗？江村。 我从小看着你和博儿长大的，你爸都从来没有这么跟我说过话。以前没有，今后就不一定。作为我们家的家庭医生，我想告诉你，你现在做的事情要超过你的权限。我们江家的事情还轮不到你来管。如果这份亲子鉴定导致了我父亲身体有一丁点的损害，我会善罢甘休。 女神，你们谁先呀？从谁开始？来，江太太来的这么早啊？啊啊，宋太太、宋先生，你们怎么来了？你忘了之前跟你说过，今天福利院有活动，我们把孩子分享到每个家庭，让他感受家庭生活。哎，之前我们跟冯院长谈好的。哦，我想起来了，上次我们说了周末见，但是没有说是什么活动。哦。 你这还说人家记性不好呢？我看你记性好不了哪儿去。这一月傻三年，我这都傻六年了，怎么了？脚换了我呀？哪儿敢呢？早知道啊，我也去国外代孕了。你看看人家江太太，吃喝玩乐多幸福，是还抱了个双胞胎回来。哎，江村呢？江村，哎，之前不是打电话说过吗？是你俩一起来的呀？哦，哎呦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我来晚了。哎呀。 刚才给孩子们买了些文具啊，挺用你什么的，结果来晚了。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让你跟我一起来，非要自己来。嗯，江村，你有了孩子就是不一样了啊，现在温柔多了。走吧，走，去跟孩子们玩玩。好。 今天霍老师陪你好不好？好啊，霍老师最好了。 你今天怎么会来？我听宋先说他跟太太要一起去福利院做义工，还说你也会去，我怕你一人会露馅，所以不来看看。而且本来这个活动就是夫妻两个人进行的，怎么时间不跟我说了？我之前也是随口答应的，不知道是什么活动。再说，反正你也觉得要单亲不换，对吗？好吧，那就委屈你了，再做一天老太太。 今天想去哪儿玩啊？叔叔阿姨一起带你去好吗？我想穿新衣服。好，那我们这就去买新衣服。太好了！小时候好看吗？好看呀，喜欢吗？喜欢。刷卡吧。好，先生。哎，我来吧。哎，多少钱呀？ 一共是1340元，这么贵啊！也有1000多块钱，那算了吧，咱不要了。在批发市场100多块钱都能买一套呢。哎，你想，好不容易他出来逛一次，你让他把自己喜欢的东西放回去，万一以后造成童年阴影了呢？买下吧，难得喜欢。刷卡。好的。那。
那要不我给你打个借条吧。钱的话，我从下个月开始领了工资就还给你。不碍事。谢谢。小佳。嗯。跟叔叔走吧。嗯。真好看。姐姐让我去米兰留学，可我知道钱肯定也是江家给的，所以我觉得我有必要跟你说一声谢谢。钱我会慢慢还给你。怎么还啊？还是跟衣服一样分期啊？我不是那个意思，只是听说你要走，我有点意外。我明白，其实我也是想着自己一个人要去这么远的地方，我也不怕你笑话我，别说出国了，连这个省我都没出过。其实你并不想去米兰，对吗？姐姐也是为我好。也好，出去吧，出去看看这个世界，米兰挺美的。真的吗？没准我还能去看你呢。什么时候走？下周一。这么快？反正也要去，早点去，早点熟悉。去吧，我回来才好。什么？什么东西啊？江村怎么可能接受了这个孩子，还给他办满月？我就知道这个孩子不是我哥的。这件事情里面肯定有你一份，秦英素身边最信任的人就是你了。说吧，孩子是谁的？秦英素从哪儿弄的这两个孩子？你笑什么？我当你都知道了呢，还有什么我不知道的吗？你不知道的有啊，比如说这孩子是我的。不，这孩子是你跟秦英素的。这肯定不可能啊，秦英素天在江家，他哪有时间跟你生孩子？不可能不可能。我只说这孩子是我的，我可没说这孩子是秦英素的。你的意思是说，你背着秦英素跟别的女人生的孩子？怎么了？这事很奇怪吗？
秦英素说这孩子是我哥的，我哥也就信了。那就是秦英素跟你哥之间的事儿，我管不着。你为什么帮他？那就简单了，钱呢？果然，我没有看错人，也没有找错人。你找我要干嘛？我想让你当着所有人的面要回你的孩子。那你可要想好了，要是这么干的话，你哥可就颜面扫地了。他用这种方式欺骗我和我爸，他活该。那这么做我有什么好处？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？因素之前提起过，我就是来观碰碰运气，没想到运气还不错。你还来找我干什么呀？我姐跟孩子已经顺利回了江家，不管你想做什么，你都省省吧。你纠缠了他那么久，你该清醒一下。嗯，说得很有道理，我是该清醒清醒。你也是。你什么意思啊？我知，你从来没有怀疑过你姐吗？你没有想过为什么秦英素一定要背着江村在外面生孩子，还有为什么江家迟迟不肯承认这个孩子？这还不知道吗？我姐跟江村一直有误会啊。你跟秦英素虽然是孪生姐妹，但是你们俩已经有20年的家了。这二十年她经历过什么，她变成一个什么样的人，你清楚。你到底想说什么呀？不管我姐是什么样的人，她都是我姐。她是你姐，但是你就没有一点点怀疑？你跟江村也相处了那么长时间了，他是什么样的人你也应该知道。他像是会害你姐、害你姐孩子的人。如果你选择相信江村的话，那你就没有想过也许是你姐在撒谎吧？你住嘴！黄家文，你不要再说了，我不许你侮辱我姐。江村马上要给孩子办满月酒了，如果你想知道真相的话，我等你。其实你是想说，只要霍之不来，就算博尔跟黄家文真的闹起来，事情被戳穿，也不会伤害到霍之，对不对？你说你这何必呢？明明喜欢人家，就是不说，绷着，还眼睁睁的看着人家走。你觉得现在这种情况，他可能接受我吗？还是尊重他的选择吧。他是你姐，但是你就没有一点点怀疑？你跟江村也相处了那么长时间了，他是什么样的人你也应该知道。他像是会害你姐、害你姐孩子的人。如果你想知道真相的话，我等你。师父，我不走了，要头。你也来了。张大大，恭喜。
里面请。哎，笑了笑了，笑笑，是宠物啊，笑一个啊，太喜欢像爸爸了，太好看了，长得可爱，是是，好羡慕，是啊，好羡慕，里面请吧，多乖呀，真好带。嫂子啊，你不觉得奇怪吗？江伯说他根本就不知道嫂子找代孕的事儿，这肯定有问题啊！我严重怀疑江太太生不了孩子。我看安大夫又是给他抓药，又是给他把脉的。哎呀，不过想想真挺可怜的。你瞎同情个什么劲儿啊？我是说孩子，可能是江村的私生子。少说两句吧，就算是咱们也得心照不宣呢，要不弄得人家多没面子，是吧？你从来没有怀疑过你姐吗？为什么定要背着江村在外面生孩子？还有为什么江家迟迟不肯承认这个孩子？这还不知道吗？我姐跟江村一直有误会啊。你跟秦一素虽然是孪生姐妹，但是你们俩已经有20年不见了。20年，这20年她经历过什么？她变成一个什么样的人，你清楚吗？我才不相信姐姐会骗我呢。喂，你还是来了。我会给你证明的，你就是个骗子。人都到齐了，你还不准备出去啊？他既然有本事逼我开这个满月酒，就有本事自己去应付。你这不是诚心让他难堪吗？孩子满月酒，你一个当爸的，你说不去，这背后多少人对秦英素是指指点点的？那是他自己找的。黄嘉文呢？我哪知道，来那么多人啊，我一个个的我也盯不过来啊。一会儿要是真闹起来，你告诉我你怎么办。你怎么还没穿衣服啊？这宾客都到的差不多了，一直都在问我你怎么还不来。你这是打算宴会结束才去啊？秦英素，放弃吧。什么意思？如果你现在同意离婚，我马上就跟你出去，我保证这个满月酒办得漂漂亮亮，顺顺利利。
我还可以给你的孩子充足的赡养费。这算什么呀？威胁我？我说过了，我不会离婚的，休想。最后的机会，江村，其实你早就算计好了是吧？用这个来威胁我。不过你真是小瞧了我秦英素，今天就算你不出现，我照样可以把满月酒办完。丢脸算什么？我现在还是江太太，丢的也是江家的脸。看来你还是不想把事情做得太绝，可是这秦英素有点太执迷不悟了。这一会儿黄嘉文要是当着那么多人的面揭穿孩子的身世，那他可就真的完了。让我静一静吧。哟，来了，喝什么？红酒还是咖啡啊？我不是都让你走了吗？你还来干什么？你到底想要干什么？我想干什么，你不是应该最清楚？我不是说了，你要的我给不了，你是不是要害死我？你说啊，算我最后劝你一句，别把事情想得那么好。你就算逼着江村认了孩子，又能怎么样？江村什么人啊？他能轻易放过你？跟我走吧，好不好？江官给了我一笔钱，够咱俩生活。你别做梦了！我是谁？我是江太太，你什么东西啊？我是什么东西？你不是应该最清楚吗？我是你两个孩子的父亲。我告诉你们，今天只有两个选择：要么你带着孩子跟我走，要么我现在就出门把我俩关系公之于众。你敢？江村的，何真，你都听见了？你姐姐一直在骗你，她跟江村根本就没什么关系。她不愿意回到江家，是因为那个孩子是我们俩的私生子。你给我住嘴！小池，你别听他胡说八道，他是骗你的，他骗你的。你回答我，孩子到底是不是江村的？你先听我解释，你说呀，孩子是不是江村的？为什么？为什么你要这样对我？为什么你是这样的人？小芝，你坐。
经被废了不草。无耻！爹，霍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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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的帮凶是我一直伤害江村，我怎么这么傻呀？现在不是应该在飞机上吗？江村，对不起。你怎么了？我知道了，都是我害了你。对不起，江村。好好，你先别着急，告诉我在哪。待那儿别动啊。首先感谢大家参加我跟江村孩子的满月礼，但是由于孩子的身体临时出了点状况，所以我们必须马上带他去医院。为了表示我跟江村的歉意，接下来的酒宴将会继续，改日我们一定逐一登门致歉。对不起。还没结束呢。嫂子，这满堂宾客的，你说走就走，这不合适吧？博儿，孩子病了，我跟你哥要去医院，这儿就靠你了。哎，既然是这样的话，我给我哥打个电话。不用了，你哥没空。秦英素，你当我们大家都是傻子是吗？到现在了，我哥都没来，明眼人都看得出来，他根本就不想认这两个孩子。江博儿，给我住口！找那么多的人，别丢江家的脸。丢脸的是你，秦英素，你敢不敢跟大家说一下，你这两个孩子是怎么来的呀？你住口！不想说是吧？好，有人说，黄嘉文，黄嘉文，你快来说一说这两个孩子是怎么来的。嘉文，别这么对我。黄嘉文，你可别忘了他是怎么对你，他根本就不爱你，他只是在利用你。你连个备胎都不算。行了，别说了。嘉文，不好意思，扫了诸位的雅兴。你们当中可能有些人认识我。我是秦英素的经纪人，啊不，准确来说，是前经纪人。但是我还有另外一个身份，你们都不知道。我还是她的前男友。你住嘴！他疯了，他疯了！宝儿，他有神经病，给我带走！怕了？那你在背着江村生下我给你的孩子的时候，就应该料到一定会有这么一天。对，你们说的没错，孩子不是江村的，是我跟秦一素生的。
黄嘉文的孩子。胡说！这是我跟孩子的亲子鉴定报告。如果你们有人有异议的话，现在就可以拿去查验。事情的真相就是，当初秦英素为了攀高枝跟我分了手，但是结婚以后又耐不住寂寞，继续跟我交往。你亲口说过，你跟江村很早以前就开始分房睡，你亲口说过他根本就不爱你，你还亲口说过要把孩子带回江家，继承江家的财产。带着孩子来这样家的事吗？金锁，你说的每个字我都记得，但是也只有我这样的会傻到相信那些话。我曾经相信过，我相信你的心里面还有我，我也相信你说的一拿到钱你就会带着我跟孩子远走高飞，但是我现在才知道你心里面根本就没有这么想过。到今天为止，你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你自己，我也好，江村也好，孩子也好，通通都是你的工具。你太自私。我今天一定会把孩子带走，我是绝对不可能让我的孩子跟你这样一个母亲待在一起。告诉你，休想！孩子是我秦英素的，是我拼了命生下来的。孩子是我的，他姓江，谁也别想带走他。秦英素，你做了什么梦呢？你算盘打得够精细的呀，你的好梦还差一步就要成真了。你知道这叫什么吗？这就叫报应。给我住嘴！告诉你，孩子是我的，孩子是我秦英素的，姓江，我是江太太，给我立马滚出去！你为什么？我现在马上就要报警，我让他这一辈子都在监狱里度过。行了啊，你说你这么做不是让你哥、你爸颜面扫地吗？这不是现在丢人也比以后丢人强。我告诉你，我必须把这个秦英素赶出我们江家。自从这个秦英素进了我们江家以后，没一天好日子过。怎么了？怎么干出来？你来的正好。那个，赶紧，你就当帮江总一个忙，马上把博士带走。我不走，我跟秦英素没完。我走吧。快走，快走，放开我！走吧，走吧。干嘛呀？出去再说。对不起，江村，我没想到我姐一直都在骗我，我也没想到一直都在伤害你。对不起，不是你的错，其实你才是受害者。不是你的错，相信我。路都是你自己选的，英素，既然选了，就要承担后果。以前我觉得在你身边哪怕当条狗也好，
我觉得哪怕是条狗，时间久了也会有感情吧。但是我又想错了，我连条狗都不如。就算我把所有的东西全部掏出来放在你的面前，只要江村勾勾小手指，你就会踩过我的心肝脾肺肾，又回到他的身边去。从今往后，你愿意跟谁在一起，我都不管。我只想要回我的孩子。我告诉你，这孩子是我的，谁都别想抢走他。之前说了那么多伤害你的话，对不起。都过去了，本来我还在庆幸，等你走了就不用面对这样的局面，也就不会难过了。我现在庆幸的是我留了下来，让我知道了真相，让我对自己所做的事情负责。或者没必要这么为难自己。整件事情里，其实最无辜的，除了那两个孩子，就是你。不是这样的。其实，我应该早就发现的。当我发现你不是姐姐说的那样的人的时候，我就应该想到。只是我不愿意去想，我宁愿盲目的相信姐姐的话，都是我的错。不知，你看着我，你没有错，你只是太渴望亲情了，太希望有一个亲人在你身边了。而秦素恰恰就是利用了你这一点。我从来没有怪过你，因为即便没有你，我跟秦素的关系也好不到哪去，甚至更糟。放下吧，我希望你还能做回那个向上的、坚强的。先回去吧，我想一个人静一静。你停车！我让你停车，你听见没有？你这个样子，我怎么敢停车？有什么冷静下来再说好吗？好，你不停车是吧？那我现在就下车。哎，你干嘛呀？停停停停！江波，哎呀，你放开我！你疯了吗？刚才有多危险，你知道吗？你不要命了？我要不要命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你是我什么人啊？你们一个个都是骗子。江波，你把话说清楚，我骗你什么了？你最近到底怎么了？本来一切都好好的呀。好好的，你们都好好的，我哥也好好的，秦英素也好好的，你也好好的，就我不好，非常的不好。可你这到底是为什么呀？为什么？你还有脸问我？这个怎么会在你这儿？你当然不想让我知道了。陈岭生，我那么相信你，我问你跟秦英素是不是有关系，你说没有。我没有想到居然连你也骗我。博儿，你误会了，我真的不认识秦英素。够了，都什么时候了你还说这种谎话。陈岭生，我江博是喜欢你没有错，可你把我当什么人啊？我恨死了，我简直要恨死你了。哎，博儿，喂，什么？好，好，好，我现在马上就过去。
阿姨，我爸怎么突然又晕倒了？我也不知道，我到疗养院的时候他已经晕倒了，给他针灸也不管用，我就叫了救护车。那现在大夫怎么说？大夫说昏迷的原因还查不出来，只能是维持他的生命。至于什么时候醒过来，还不知道。